大家好，我是小新。现在都已经立秋了，秋天的第一杯奶茶你们安没安排上？还记得去年吗？去年我们是跟我老爸一起喝的，今天我们四个啊，我们四个一起去买第一杯奶茶去。我姐说了，第一杯奶茶不安排上的话，就等到冬天喝西北风了。我不想喝，我也不想喝，所以我们给补上。嗯，走。瓜子儿，他光让我买瓜子儿。我停的不是地方。悄悄，今天的奶茶是小姨请你喝的啊，这是你今年的最后一杯了。你以后不能，你不能再喝了。不是最后一杯，最后十杯。不行。你我都求你妈，你妈才同意让你喝的啊！你别去了，说好了啊！这都是在等秋天第一杯奶茶吗？找个地方先坐着，然后咱们点。你来给人捡桌子来了？我来帮忙捡桌子，咱们也没地儿坐。不是，这是我刚收拾完的。能来吗？我在这里给你看，喝啥啊？啊，我也看。悄悄喝200开水。悄悄要这个一桶奶茶。我来一个招牌的大满贯奶茶。梦阳要哪个？排队。嗯，人太多了，都在那排队呢。嗯，咱俩的是一样的，大满贯。悄悄，这个不是你的最后一杯，是你的最后一桶了。以后你就告别奶茶了。你得感谢我，我今天要不给你求情，你奶茶你都味儿都闻不着。不是这么牛吗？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。小姨，我可以尝尝吗？不可以。啥？你不要热的呗？让你喝就不错了，还想喝俺们的？就一口，一小口。不可以。万一好不能好呢？嗯。你这不好喝。太甜了。太长时间没有喝那么甜的东西，喝不掉。我也感觉喝不掉。我今晚喝完这个以后，我感觉我两天不用吃饭了。加珍珠，可不开心。我还闻很大呢，结果那么小。这还小？这多小啊！来，蘸一个。挺大的。冬天不用喝西北风，太甜了。以后再喝就半糖的，不能。老妹儿，让我们看看我的，一桶。干杯！来。那跟我们不是一个档次的。是。你上面看看。秋天的第一杯奶茶交杯了。我跟你说，现在哈广告无处不在，你就看看咱们这个上面的标签啊。那我们延边的宣传，当地景色，还有我们当地的小吃，延边冷面、拌饭、米酒、泡菜、烤肉、米肠，像这个米肠啊、泡菜呀、啊、米酒啊、拌饭酱啊，还有咱们的那个冷面啊，我们店铺就有啊。看我们的景点，有朝鲜族民俗村、老克里湖、长白山、帽儿山、延边，省了一杯奶茶。这多好，吃完还给人收拾干净的。你跟他要点提成。不要，老多来买奶茶的了。你们走吧。啥地方火你知道吗？嗯，就是奶茶店。你们走吧，拜拜。拜拜。我要回家了。